这里有一个 KRU 这边我看到个板轮类的东西呀、啊，这边，对。那这台车，小编其实这台车不算是他们的产品，但小编觉得很特别，特别到交给原厂来讲，还是、啊、不是原厂，不是交给因为 KRU 这边算是碳纤制品，他们的主力算是轮组或龙头把手这样子。对，那目前比较主力的产品是轮组。那这么特别的车，我们就请KRU 这边的工作人员来帮我们讲一下这台车厉害在哪里。那你现在看到这台是 Pedemonte，这个是意大利手工的车厂，它所有的碳纤制程、手工的制程，然后接管，再到喷漆，包括你现在看到它为了秀场而做的，这个是贴金箔的作品。全世界只有5台，哦，这台是他们的第一台在我们这里做展出。那所看到黄色的部分都是所谓的金箔，去人工。手工贴制而成的。那这台车目前它也搭配着我们 KRU 的板轮，以及龙头一体式的龙头把手。那你现在看到这个皮革的部分也是手工缝制的。那 Pedemonte 这个车厂其实专门为法拉利而去制作所谓的改装套件，皮革跟碳纤维制品的部分。那 KRU 的板轮特点在于，它虽然不是最轻的东西。但它的强度一定是最好的。那我们把画面交给我们的主播。好了，就是叫什么名字？不要跑了，每次大家都跑了，自我介绍一下。哎，大家好，我是 James，目前是 KRU 台湾的代理商。那 KRU 是一个什么样的品牌？因为我觉得这是蛮新的啊，小编在这里是第一次听到。KRU 是一个意大利的品牌，好，它来自于意大利。那它所谓的专利设计，花鼓就有2种，框体也有2种，所以一个轮子里面会有4种专利的设计，它能够让你的张力更高，强度更好，顺畅度更好，让你整个骑乘的过程中输出是最完整的。就是是一个新品牌，但其实可以听到James 的介绍，其实是有蛮多自己的技术在里面的。没有错。那现在在台湾是买得到了吗？哎，是的，目前在台湾我们代理商已经有出去供货。那我们也是经销商正在募集中，对。好，那就是喜欢 KRU 的朋友们，就是可以上网查得到了哈。哎，可以到 KRU Cruise Cycling Taiwan 的粉专，我们都有专业的编辑为你们做接洽。OK，就是喜欢 KRU 的朋友们，就是像我刚刚说，除了你如果在南港展览馆可以自己来看之外，再来就是你上网去他们粉丝页去找相关资讯，那可能会有四成的轮组可以让大家体验吗？哦，试乘的部分呢，也许可以请车店有兴趣的经销商跟我们去做联系，那我们可以安排做测试的动作。OK，好，谢谢 James，谢谢，然后再来和，谢谢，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you。谢谢，拜拜。